小伙伴们大家好，就在昨天漫威发布了奇异博士2的第一支预告片，片名暂定为疯狂多元宇宙，应该就是在蜘蛛侠3里奇异博士施展了一个禁忌咒语，破坏了时空的稳定性，多条时间线互联的多元宇宙因此出现。在预告片中我们能看到绯红女巫、眼魔，甚至还有另一个宇宙的奇异博士。预告中奇异博士无意打开疯狂多元宇宙，事态失控，他去找绯红女巫帮忙，然而师兄默读告诉他，宇宙最大的威胁其实就是他自己。这时一个邪恶的奇异博士突然现身，是漫威首部惊悚恐怖类型的影片，奇异博士将联手绯红女巫迎战各个宇宙的反派。影片将于2022年5月6日上映，让我们一起期待吧。